青岛男篮黑八失败，广厦男篮完成了系列赛的逆转，杨汉森的本赛季也落下帷幕。在最新预测顺位中，杨汉森在第51顺位被快船队选中。季后赛的8场比赛，杨汉森场均贡献13.4分、7.3篮板、3.1盖帽的数据。对比常规赛，杨汉森的数据可以说全面下滑。他的优缺点在季后赛也十分明显。在防守端，杨汉森一人建立起了青岛男篮的防守体系，而杨汉森的中远投能力十分有限。如果杨汉森有3分能力，或许青岛男篮已经完成黑八。你们觉得这赛季会是杨汉森在 CBA 的最后一年吗？